注意看，这是发生在动物界不可思议的一幕。由于幼鸟一出生就自带头盔，鸟爸鸟妈无法给孩子进行投喂，小家伙被饿得哇哇直叫。面对蛋壳的束缚，幼鸟还能活下来吗？就在刚刚，这只小燕鸥破壳而出，由于胎位不正，蛋壳死死地套在了头上，走起路来跌跌撞撞。鸟妈看到孩子痛苦模样，想用嘴把蛋壳啄开，可是她害怕下手没个轻重，弄伤自己的宝宝，尝试了几下也就放弃了，准备等孩子他爸回来再想对策。过了一会，鸟爸就带着食物回来了，鸟妈赶紧给丈夫看看刚破壳的孩子。幼鸟似乎听到了爸爸的声音，一下子就窜了出来。鸟爸有些发懵，这孩子怎么还戴着个头盔呢？鸟妈赶紧向丈夫解释，由于老二出生时胎位不正，脑袋直接卡在了蛋壳里，得想办法帮他弄出来。鸟爸听后一时间也毫无办法，这可如何是好？现在刚破壳的幼鸟急需进食，可老二的模样让鸟爸鸟妈愁坏了。一开始鸟爸想顺着蛋壳的缝隙将小鱼喂给孩子，幼鸟现在就如同盲人，什么也看不到，饿极了的他直叫唤，还一不小心栽了个大跟头，看不到路的他盲目的向前狂奔，鸟爸一个劲儿的在后面追。鸟爸鸟妈想尽一切办法都没能给老二喂食成功，无奈之下，鸟爸只能自己先将小鱼吃掉，再想对策。就这样过了几个小时，幼鸟已经被饿得精疲力尽，而他的哥哥此时精力充沛，挥动着翅膀在旁边嬉戏。老二由于从出生到现在滴水未进，饿着躺在巢穴里一动不动，鸟妈只好将孩子守护在身下。一直到了下午，鸟妈迟迟不见丈夫捕猎归来，显得有些担心，决定去附近看看。没想到不可思议的一幕发生了，鸟妈起飞时一个蹬腿动作，直接就将老二的头盔给踹了下来。重见光明的老二被踹得还有些懵，摇晃着小脑袋看向四周，自己终于不是身处一片黑暗之中。他看向一旁的大海，发现这里好多燕鸥在水里嬉戏，不知道哪一只是自己的妈妈。不一会儿鸟妈就回来了，幼鸟一眼就认出了自己的母亲，张着大嘴嗷嗷待哺，让妈妈赶紧给他喂食。刚开始鸟妈还以为是自己的错觉，怎么老二的头盔不见了？鸟妈环顾四周，终于看到了一旁的蛋壳，这才确定这真是他的孩子。他发泄般狠狠地啄着蛋壳，又将它扔得远远的。这时鸟爸带着小鱼回来了，幼鸟迫不及待凑上去等着投喂。鸟爸满脸的不可思议，鸟妈赶紧告诉了鸟爸事情的原委。幼鸟也终于吃上了从出生以来的第一顿饱饭，看着孩子大快朵颐的样子，夫妻俩也是如释重负。